在睡觉的时候会有打呼的症状。那有时候打呼的人他自己不是很清楚，他自己在打呼，那往往抱怨的是旁边的家属啊，或者是他的朋友。常常这样一个晚上下来，可能会醒来好几次，那这样他的睡眠就常会被中断，那睡眠品质就相对不能很好。那早上起来的时候，一般就会，那他会觉得说，整个晚上虽然时间睡得可能不够，但比如说，真的是没睡饱，整个就昏昏沉沉，一点精神。它整个的那个是一个比较软的组织所结构构成的。呼吸道的侧面，这个是我们的舌头，那这个就是我们的鼻腔一直到这个气管。那我们的这个蓝色的部分就是我们吸气的这个气流，它从这个鼻腔进来以后会经过这个鼻道然后到我们的上咽部，然后到咽喉，直接往下到气管，这个就是我们的上呼吸道。那我们在睡觉的时候，这个呼吸的就是会受到影响，就是主要这个舌头的部分。舌头在我们仰睡的时候，这个舌头会往后倒。那其他的地方，因为它是肌肉的组织，在睡觉的时候肌肉张力降低的结果，这些组织会肌肉张力降低的话塌下来，就会压迫到我们的正常的呼吸通道，所以就很容易造成打呼，甚至呼吸中断的一个情形。我们最常见的大概平常大概就是在诊间会有问诊的，最好就是家属能够一起来，我们可以了解说，患者在睡觉当中它发生的过程。那检查的话，大概就是用睡眠检查来做一个筛检。那所谓的睡眠检查是睡眠多项生理检查的统称，那就是希望检查者能够到医院来，在这边睡一个晚上。那经过很多种生理的评估，可以告诉我们一些睡觉当中发生的一些讯息，来检查患者血衰的状况，那有没有造成缺氧或者是心律不整的问题。它依照它的程度，轻状的患者的话，大概可以有几个方法，就是可以改变睡姿用侧睡的方式，不要仰睡，或者是调整枕头的高度。那或者是使用这个牙套，这个就是简单的一个牙齿的一个就像我们类似做矫正的牙套。那这个在睡的时候佩戴可以帮助我们把这个下颚往前推，就可以增加这个口腔里面的空间。那比较属于中重度以上的患者呢，我们会建议就是戴阳压呼吸器它是一个比较辅助性的治疗，就是你有戴它就会有效果，但是刚开始戴它会有个适应的阶段，就是说你大概平常会有大概1个礼拜到2个礼拜的一个适应。那至于说一个积极的治疗的话，你可以考虑用手术的方式它是一个比较有根本的治疗方式。那这个就要请比如说是帮你评估看看你的呼吸道里面到底哪个地方是比较狭窄的，那是不是用手术的方法来矫正？是你的家人有睡觉就会很大声的打呼，或者是看到他呼吸停止的现象的时候，那他的白天精神非常差，只要坐着他可能就影响睡觉，或者在开车的时候一直很疲劳的话，那这个就是他睡眠品质已经有问题了，那就可以到我们胸腔内科那边来做，经过医师认可的安排睡眠的检查，可以衡量你在睡觉当中是不是有发生这个呼吸终结的问题，那也可以获得比较积极的治疗。